9月28日晚，江苏苏州吴中区石湖景苑小区附近，一名女性车主因地域歧视言论引发众怒，被上百人围堵。他也要交税的，中国是间接税，你要搞明白这一点。好，对。我操，多少人啊？哦，非法占道，你他妈耽误人家挣多少钱，你知道吗？据网友透露，当晚该车主驾车路过石湖景苑小区附近的夜市时，因认为摊贩堵了他回家的路，遂堵在摊位前并长按喇叭长达10余分钟。之后该车主还下车辱骂了摊主，一名15岁的未成年人，称外地人都要滚出苏州，外地人不是人等，引发上百摊贩及路人围堵，要求其道歉。在这干嘛呢？一个本地的人，然后呢，一个小摊贩，那老车在那边，他就不给人家走。说实话，人家都能开得过去，就你开不过去吗？你惹成公愤了吗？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哎，这个小摊贩都不容易，能过就过。目击者称，该车主还叫来丈夫，欲殴打摊贩。一名居住在附近的居民表示，摊贩并未影响交通。砸鸡蛋！砸鸡蛋！谁砸我了？这么不要脸！之后，由于警方到场后试图强行护送车主离开，引发现场群众不满，并围堵警车，并朝警车投掷杂物，场面一度陷入混乱。